科梯生活科技教室三用电表介绍。首先，各位，我们看到目前我现在手上拿的这一款，它是属于 D1960T 啊，指针式的三用电表，它可以量 ACV， 就是交流电的电压 ；DCV 可以量的是直流电的电压 ；DCMA 就是直流电的微电流 ；BATT 可以检测电池。这边是属于欧姆档位，这里是量我们的电晶体。那今天只为大家介绍的是 ACB 跟 DCB 还有 BATT 的使用。首先我们先来看，假设我现在桌上有这一个插座，我想要知道说这个插座延伸出来的电压到底是多少，那我没有不清楚多少，那我就把它移到250，因为台湾大部分的电压是110或者是220，所以我现在 ACB 250的地方。然后接下来我就把这一个指针正负极好，把它插进去我们的插座，请这边特别注意，绝对不可以让金属碰金属变成短路哈，会造成电线着火。那我们可以看到这样的指针，这样指针，那各位发现这个指针，因为我是250的地方，所以我们指针是在110到120左右，所以可以发现哦，原来这个电量它是110到120的一个交流电。好，接下来我要来检测说这种电池到底它是多少伏特呢？那我们发现这边有一个正字号，代表它是正极，所以我这个一般电池是属于直流电，所以我把它移到10，好，一般10应该就可以量出来。然后接下来我把我的正极放在这边，负极在这个地方去检测，那我发现我刚刚用的是 10dCV 的地方，会发现我们的指针会很接近在10，已经超过9了，所以大概它的电量是9点多到10之间。好，接下来如果我要检测这一颗小颗一般常用的这种小电池到底多大的 电压呢，我把它负极跟正极接上，我一样用的是10，那各位可以发现我的指针只偏离一点点，大概在1到2之间，大概 1.5 到2之间，大概 1.6 1.7 左右的电压，哦，这样就可以量我们的直流电的电压。好，那我要来检测说这个电池到底是否还有电呢，所以我就把它移到 BATT 的这个档位，然后用的是 1.5V。 好，那各位请注意看这边这个地方内圈红色跟绿色，只要我的指针在绿色这边，代表它的电量是还充足的。好，所以我现在把它来量测，一样黑色的指针在负极，红色指针在正极。那各位看，当我把这个电池装上去之后，我的指针它已经跑到绿色的地方中间，代表这个电池还堪用，还是有电压有电量的。好，那刚刚我们量测过这一颗它是属于 9V， 所以我把它调到 9V 的档位，然后呢一样红色的是在正极，黑色的在负极，我把它穿上去，那我会发现哦，这个电池它的刚好指针已经超过绿色哦，代表它是一个非常有电的一个电池。好，那这个地方跟各位再做最后一个复习，我们的三用电表 ACB 是量的是交流电，所以一般家用的插座你要用的是 ACB， 那家用的插座有的分110、220，所以你不确定之前请你用250去测量到底是110还是220。那我们的 DCB 是来量直流电压，直流电压像是我们一般常用的电池。然后这边的 BATT 1.5 它是检测 1.5 伏特的电池是否还有电量， 9V 这边就是检测9伏特的电池是否有电量。好，那以上是科梯为大家介绍的三用电表的操作说明。